我这样推算了一下啊，我推理一下，如果说烧烤已经到了的话，说明赵月已经到他房间了，因为是赵月的。哎呦，说曹操，曹操到，我在直播哦，宝贝，你在这直播？因为想见你啊，哼，绝望的。绝望了，就我说这么一句话，绝望了。只是单纯我现在。你没去大哥房吃烧烤？吃了。吃了，吃完了吧已经？没有。哦，吓死了。我吃了三个。好，还好。这叫十根成一个吗？这样啊呜。差不多吧。对我们月月很辛苦的。发出了来自地狱深处的啊呜哀嚎。我明天结束我就把你扔掉。把谁扔掉？这个。啊。别扔了，给我啊，我有用。你啥用啊？我表演啊。你不表演，我插在头上当我的发簪。我跳画的时候我就插着。哎，这样多好，扎个丸子头，我把它插在我的头上，多漂亮。随风起舞。谢谢，谢谢大家。月很辛苦了，月明天要干大事去了。月明天要去参加国家级的赛事，对，他要成为一名，先从那个上海市成为上海市的体操运动员，然后呢再成为一个国家级体操运动员，然后再代表中国出战征战奥运。嗯。喂，你好。为他们湖北人争光。所以他现在还在练。练了哦。这个太好吃了。希望我们都可以成为我们现在的物件。现在的物件。对，我现在的物件，现在几点啊？一点。现在1点钟，派件。是。你点买什么？是什么？是从哪派的？哦，那我知道是啥了。那个，你敲门吧，你看那个楼下师傅给你开的门。不是骗子，我们这里很安全的，我们。给门卫，你给哪个门卫？你不要给那个大门门卫啊，你要找到地方啊，那个。找到我们那个玻璃门。那个。我们这很安全的，我们那个玻璃门都锁着的，然后门口。我是谁？我是，不是，你现在问那个门卫，你说我们。我来跟他讲，那个地址在哪个地方？你问他，你问一下他，然后。我来跟他讲，我来跟他讲。没事没事。你在说什么？碰瓷。他说在东门，什么东门？哪来东门？你说，这个楼。奔驰文化中心。啊，他送到奔驰，你们在奔驰文化中心吗？你是从哪儿送来的东西啊？奔驰文化中心，给我打电话。啊？总选的东西都送到啦。奔驰。什么东西啊？到底是？是不是赵月偷偷买的总选票？河南发去。啊，我知道了。是总选的东西是吗？不是，哎呦对不起，我发错地方了，我要把这个退了吧。对，是赵月刚刚就是买的奔驰，现在送到了奔驰文化中心。那个我再确定一下。对，让他发错货了，他是要发到他们湖北老家的，先发到他要工作的地方。现在大半夜的，人家只能开这个奔驰回家。我知道是啥了，是说吧，我刚刚忘了，我刚一下子。对呀。等一下，我看一眼。要不就是赵月偷偷在黄牛手上抢购的总选票。然后他们说在奔驰文化中心面交。喂，那个对。嗯。我要不联系那个卖家，我把这个给退了吧。我联系他们。嗯。嗯嗯，好，我联系他们。对，本来说好在，就是说，
7月27号在那个奔驰文化中心面交这张总选票，结果人家听错了，听成了7月13号。就是我刚刚，我不是我这会今天我那些啥道具一些被买错了吗？你还回去了。对，然后我刚刚在中心点了一个外卖，是送这个东西的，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的那个定位定到了别的地方去了。啊，可能你去过吧，你这几天去过别的地方。一个什么什么 room 什么什么的，应该是去过那个地方自动订的吗？对啊，然后订到那谁何小玉在直播，订到了那个哪儿？镜子在这，好，在床上吧，这我可能刚刚是不是路过啊？奔驰文化中心，直接从奔驰文化中心，啊，好绝望啊！为什么会这个样子？我讨厌啊！咋了？要你赔钱？不是，就是啊，我怎么的？享福。哎呦，镜子找不到呢，镜子找不到了呢，你别坐地上，哦，在这儿，嘿嘿，哈哈，找到了，反光，看，来，你们看看自己吧，哎，怎么反到什么地方？别坐地上了，让我冷静一下。回来了，我，你知道吗？快递发错了。不是，我是这一天。我需要一个裤袜，然后我们工作人员。哎，发了，这个给你，刚给你的，小陈姐刚给你的，不知道这是什么。不是，然后呢？然后反正就是，我工作人员给我买了一个非常闪光，还加绒加厚的。怕你老寒腿吗？这不可能，场馆空调低。我说那这样子我跳起来不会显腿太……哎，他们说可以改地址，可以改地址。可以改地址吗？怎么改啊？怎么改啊，朋友们？从这么远的地方改过来，就是闪送的范围了吧？他说可以改。你穿上这个萝卜腿。对啊。这是个萝卜蹲的。然后我感觉我自己像涂了那个十八铜人的。哎，直接跟快递。小哥说，跟快递员说，他饿了吗？你饿了吗？买丝袜。对。我的妈，他好惨，那咋办？哇！那你能送到哪里去吗？他饿了吗？买了丝袜，这我有一下子没听懂。那你说，我再给你加，打车也要100块。对啊。怎么办？也不能退了吧？现在可以退吗？我现在不退了吧，我就退了就近买，但就近我也没有看到正常的那种，好绝望。那你把丝袜送给他了。不，你这没100多。金牛座，你这没法解决了。对啊，你重新买，退了重新订。退货。退货吧。讲不定这个小哥一下子打开新世界的大门，还要感谢你呢。你哪天在那个泰国选美里面，你就看到这小哥穿着你送的丝袜，对，那小哥就穿着赵月送给他的丝袜。我是快递员呢，感谢赵月呢。对，在那选美的时候感谢赵月，然后讲出了他这个人生中非常感人的故事，说有一天在雨夜里面送快递的时候，有一位小偶像，这个把他的快递送给了这个快递员。这快递员抱着好奇的心情打开了这个丝袜，一下子，哦，惊喜，目瞪口呆。哦，这丝袜的质感。想想差不多了，快1点，你几点买的？我11
你明天买来得及吗？现在太晚了。那我只能明天买了，那我这也接不了。你明天几点起啊？我明天7点钟。早上七点？嗯，我还要再练呢，我刚刚你知道吗？在上面练的时候，我正常做一个动作没有问题。连在一起就难受了。然后连在一起有点难受，然后整首歌连在一起更难受。是不是难度太大了？然后我选的这个东西难度就很大，而且最近是梅雨季节，它一直，然后我在那边。梅雨季节咋了？身体不适。不是梅雨季节，这个东西就湿的。哦。然后皱，然后它又会缠在一起。那去场馆会好吗？你要场馆皱的，刚刚在场馆皱的跟腌菜一样，因为它那边更潮湿。那你用吹风机烘干器烘一烘。只能这样。天哪，你明天7点就起了？对啊，我明天还要再试，早上起来。那我。但是我刚刚是试的最后一遍，合着音乐。还行吗？一套完成了，还蛮完美的，但是就运气。我觉得这是我的运气。我跟你讲，你玩这个很适合以前那种号鼓队里面举的接那个棒的那个人，肯定超会举的。我很适合古代的学弟子。我真的，你这精准度100%。我的妈，要是我跟叶总站在一块儿，你能100%完美的碰到我头发都不碰的，能支取他的人头。学弟子真的不错。啊，我现在手刚练都起泡了，我明天得难受了。太惨！我的妈，你7点起太早了，让我今天不能跟你睡了。我现在回家睡。把我毯子带走。我现在好希望鬼上身。那个鬼讲不定是个僵尸，好吧，赵月，你以为所有的鬼都会跳舞吗？你以为所有的鬼，你看张雨绮身上附的那个鬼就不会跳舞啊？有没有会一点艺术地方的鬼上我的身呢？张仪他那个鬼是会跳僵尸舞的鬼，刚好就那天团魂那个僵尸舞表现得多好，就是因为他附身他的那个鬼是个僵尸，所以他超会跳。你要是个僵尸，你跳咔咔噔咔噔的就有。我好凶。太好凶。有没有人来救救我？没有。我刚刚练射箭也是，整个人心态崩掉，感觉跟我之前用的东西不一样。但你很会射箭啊。没有，他用的东西不一样，然后重量也不一样，我第一次用那样的。你家罗本江啊。然后他一定让我带护具，我说我可以不用带护具，那你一定要带护具。护具是护哪儿的？手。你说我这个手比他这个剑还糙。那我根本不习惯带护具。可以不带吗？他是怕他受伤吧？你说，我说我受不了伤，我怕这个剑受伤。我自己对我自己负责。他说我怕你那个皮糙皮太糙，把这个剑蹭伤了。我们剑很贵的，我们剑是国家运动员专用剑。然后我刚刚射的最好的成绩，我想想，黄色。黄色是什么？几啊？几分啊？黄色还是蓝色？不是黄色，蓝色七分。差不多吗？七环。6、7，我看一下。这个不一样，这不一样。我就看一下这个环数。7.1环。差不多。他们说可以。8环吧，7、8环。他们说你可以问别人借丝袜，借一下大个子。你不是有很多大个子原味丝袜吗？我吓死我，哪里有？有病吧？啊，没有的吗？那是谁啊？藏在那个抽屉里面。哦，刘杰。而且我今天你知道吗？过去了以后，然后一个人非常寒碜，我鞋也没有，然后这个也卷在一起，然后这个彩带咸菜一样，你这一条别弄了，这咸菜干儿。哎，我看到你下面那节。而且我这是随便买的，然后他们说这边有准备，然后结果刚过去了以后，在前半个小时说有，然后后半个小时说没有。为啥？不知道啊，但没有就是没有，那我能咋办呢？哎，是不是这个不好啊？你不自己再加一层？我买了200多块钱的日本进口。哎，这个是不是不够重啊？你要不要在那个尾巴下加点铃铛？老师把他的那个，我有战斗，战斗用的借我了。把他的战马借给你。对，把他的战斗用借给我。真的不错。然后我刚刚联系我们老师，我们老师说你现心也太浮躁了。你不要想着不行不行，你就想着不行，我漂亮就好。你参加这个运动会是为了漂亮，你又不是为了拿奖了，你咋的？你是要靠着这个运动会让国家队看上你啊？我这不就是可以马上的离开？你想看着这个运，然后我就马上出现在那个国家东京，对，在那上面领奖，第一名，赵月第一名，相扑第一名，摔跤第一名，
举重也是第一，三个完全不一样的项目都拿了第一，为国争光，一身腱子肉。对，举重，而且为了就是为了参加那个大重量级别的大级别的那个举重，赵月增重200斤。赵月为了参加300公斤级的举重，你为什么不听话？死死的，反正你哎呦，你小心你后面小人哦，被打死了，真的是。打了多，等一下，打了多，顺着轮了下来。然后赵月为了他这个增重300公斤，参加了300公斤级的举重，结果得奖，结果因为体重太适宜了，去参加了相扑，结果相扑又表现得一鸣惊人，又去参加了摔跤，这就是赵月的运动员之旅。你要不要露个脸，漂亮一下？你这个妆还没有见过世面吧？来，漂亮一下。我觉得你这个腹肌更明显了，你看一下你这个腰。腰子、啊，他们说我明天，他们跟我说明天搞书这样子的发型，然后上面再撒满金粉。你很像那种泰国导游，拍照20元那种。泰国导游啊，就是那钱呢。对，就是明天那个运动会的时候，就接下来有请我们泰国选手。三万的天命，你要标准啊，你这个姿势。然后一上去就。跪拜，还得笑，就是笑，要非常，而且你要自我介绍，你要学那个选美自我介绍。我靠，我进来，赵月。哈太漂亮了，为你们泰国人争光。那完了，那参加运动会，你都不能为我们中国争光了。争光了，泰国人要抢你。对啊，我在想举重，我是到底是跟泰国队训练呢，还是跟中国队训练呢？好迷茫哦，两边都很厉害。对啊，你举重到底参加男子级的还是参加女子级的？好迷茫哦，两边都可以。绝了！气死！赵月是可塑之才啊，希望我们这个国家队不要放弃这样一个人才。我希望今天晚上一睡一晚上觉，我在梦中希望有一个高人能指点我。希望在梦中有那种高人指点我，真的有突然开窍。真的有这种故事哎？什么东西啊？什么故事啊？就我们以前玩剧本杀的时候。你是剧本杀、啊？有这样一个故事，就他有一个很会跳舞的妃子被害了之后呢，突然其中有一个宫女也会变得非常会跳舞。谢谢大家。我现在是不是应该去体院逛一圈？结果他说什么吗？他说是那个妃子，就是晚上教他跳舞。结果我们都以为他撒谎，我们以为他杀那个妃子，就是想学这个舞蹈，然后杀这个妃子，然后用了什么邪术，窃取了他的才艺。结果是真的，真的是那个妃子在教他跳舞。就那个剧本杀就是讲那个有一个办法，就是如果比如说赵月很会跳舞，然后就用一个办法，施一个邪术。然后就可以窃取赵月的才华，但是这个，但是这个不灵了，真的，这要是灵的话，我们现在还会这样子，就不灵了啊，让大家就是不没必要尝试，就是剧本杀，是一个剧本杀而已，亲测不灵的，希望有一个上古的大仙，舞蹈大仙，上古的体操大仙，哎，你说人家做生意的拜官二爷拜财神，你们跳舞的有什么神可以拜一拜吗？那种才艺大师什么的，对，你知道吗？谢谢大家。我之前去算命，不是算塔罗吗？不是，就很早之前就去过，路过一间寺庙，然后他非让我算命，然后他算我什么吗？他说我是天上武神下凡。哎呦，武术的武吧？是那个哈，咚咚咚咚咚，叶问拳那种。啊，赵月，你走错路了，你应该去少林寺学武，嵩山少林学武功，这是得道高僧，武僧了不起，得道啊，我们武僧赵月，我肯定是就不小心就在那场宴会上面我跳错舞了，是舞蹈的舞吗？对，舞蹈的舞，哦，那就是那种就是那种什么的。那种天庭，比如说蟠桃大会的时候，我可能不小心跳舞的那仙子，对，我跳过什么就打入凡间，
然后说进入让你在这里一直修炼。哎，我也去算过命，说我就是那个什么来着，说我就是出生那天的阴历嘛，嗯，是我正月二十嘛，嗯，然后那天阴历是一个神仙下山砍柴的日子，下山砍柴是那个吴刚吗？我说人家神仙为什么下山砍柴啊？可能是那个吴刚的，虽然是一个神仙下凡，但他砍柴，我觉得这是个什么东西啊？怎么不是下就是下凡来看一看这个世界，给这个世界带来福祉？为什么要下山来砍柴呢？对，吴刚，吴刚不下山，吴刚永远在那个月宫里面砍桂树，砍了有点卖下来卖什么？有点无聊了，觉得只砍桂树有点无趣。我要砍点别的东西。看一下凡间的柴火怎么样？学一下凡间的砍工。真的不错，但是后来另一个神仙说我是被文曲星点化过的人。那可太好了。嗯，那有没有武神可以点化一下我？就这个文曲星点点我的头，别砍柴了，去学习。对，不是文曲星。现在文曲星点一点我也可以，我现在脑海里面有公式，如何把东西扔上去，然后列个公式。天哪，你看我风速。哎，你说我这个被点化过的人，我能列出什么公式？你帮我列一下，扔上去根据场馆的风速，嗯，根据人的，然后那个弧度是吧？呼吸的那个角度，怎么样？要考虑这个场馆坐多少人，大家呼吸的频率，然后这个你捂这个东西的角度和那个场馆空调的走向，这个空气的流动，然后还有空气的那个湿度，然后来列算出一个公式，我该用多少的力度去让它不会纠缠在一起？对，用什么角度？哎呦我的天！行，我今天跟文曲星就是跟他讲一讲，我让他给你算一算吧，后年应该就能把这个公式给你托梦给你寄过来。他哪怕今天晚上把这个公式去寄给我，我也没有办法。我在我手臂如果是机器人的话，输入这个公式，哎，机器人就可以就是完美无缺的完成任何你的指令。哎，真的，你这个机器人就早月早月早月睡觉洗澡上床睡觉，滋滋就给你输个公式就。好的，主人，嘣嘣嘣嘣，装都不行，嘣，闭眼，然后你就还这样张着眼，闭眼，好的，主人，多好，好玩哦，快乐吗？我也是在想，我是不是选的有点太难了？人生嘛，就是一个挑战。虽然我是觉得漂亮最重要，我觉得漂亮最重要，但是我也是觉得我把自己搞太难了。我觉得是我们老师高看我了，我觉得我们老师有点。因为你有舞蹈基础吗？然后就肯定要跟别的参赛选手分开，就是能展现出你更大的魅力。老师也是这么想的。嗯，谢谢谢谢。然后我到时候把自己五花大绑在台上结束。挣扎。挣扎。绑着一个蚕宝宝，然后突然睁开，哇！我今天的表演主题叫破茧成蝶。先把自己用那个绑着一个蚕宝。我知道，把自己绑成了以后，我到时候也不惊慌，我现场对，你要在那演一段，就那个走现代舞，然后脚可以跳，嘣，脚飞，然后现场啪，然后那个炸裂，现场把那个撕成碎片。天哪，那你这个力道一定会被举重队选上的。觉得你有这个潜力，你可以试一下，一举两得了。太久了，睡觉了。有一点整了，我吃烧烤睡觉去了。来跟大家说拜拜，快去卸妆吧。拜拜。我今天只成功过一次，我不知道明天会咋样。会的。哎，其实不成功也没关系，你就不要惊慌失措。哦，这就是舞蹈的一部分。大家都成功都没意思，舞蹈的一部分。大家都成功都没意思，缠起来的样子吧。现在大家都想看我们失误的样子吧。而且我接东西，你知道吗？接东西我表情老狰狞了，我动作也老怪了。我接东西表情，就这样。然后给你个大特写。对，因为我为什么？我真的手残。那你选那个大球啊？大球，我也搞不来。棒呢？那棍棒不是很简单吗？那个棍棒吗？棍棒太可怕了，你知道吗？可怕吗？我这样子弄它的确是没有问题，但我整个人表情是这样很丑陋。而且哎，最后我给你一个大头放着预告回放一遍又一遍。哎，对，精彩回放刚刚赵月选手，刚赵月选手惊险动作非常满的，然后
常过分丑陋。谢谢大家。而且，哎，你不觉得那个棍棒在那种 KTV 里面给大家啥唱歌打节奏的锤？你觉得那 KTV 你就是 KTV 去少了，你就是在 KTV 里面没有真的真心的为你的朋友鼓励，所以你遭报应了吧？你要当时你在 KTV 的时候，每次都给自己的朋友掌声鼓励的话，那我也不用在 KTV 里面扔东西。扔了接触了哟。哎，如果你这个锤练好了，你在 KTV 一定是最受欢迎的人。哎，我们老师那天他带我去那个体院，谢谢大家，然后看他们那些学生上课嘛，然后我们老师自己就耍各种器械，他拿那个东西就很像那个马戏团里面那个小丑，你知道吗？就那个来回扔，还说人家老师是小丑，就马戏团那种三个胖子在那儿扔，我觉得底下可以再站个球，这样子一边走一边扔，然后再搞个顶个水缸子，踩个水缸翻身上来。然后我那个时候就看他们学生，嗯，就是练习的时候就觉得他们也是有失误的，我觉得这不是任何问题，很正常，真的很正常，有失误不是很正常的一件事，就是把自己的脚系在一起什么的，脚都能系在一起，咱们就是在这越动动起来的时候鞋带自己打结了，其实带子很长啊，然后他做了一个什么动作，翻了一个跟头，以后不是，哎，你想起来了吗？嗯，小樱里面是不是有一个 OP 就小樱在那耍丝带？有吗？没有吧？有，是耍棍儿吧？丝带，然后很漂亮的丝带。那我现在应该拜小樱吗？我就不是不是，你这个练好了之后，我就给cos小樱，百分百还原，嗯，对吧？嗯，你说你cos小狼，你说因为小狼某一天觉得小樱这丝带很漂亮，觉醒了。哎，我知道了，我要把圈练好的话，我以后可以cos哪吒。一个圈子出去还可以再回来。野心很大，哪吒都不放过。那我就cos那个龙王三太子吧。要是我还有下一次学艺术体操的话，我就放哪吒的音乐。前功前功圈。是他，然后。哎，可以，然后那个，哎，那个我真的可以，然后拿那个圈，是他，就是他，哎，而且你有两个，哎，你不能用圈，你还用彩带，他的混天绫啊，你也那么耍，蛮漂亮的，哎，这个头发都爆炸了，哥，真的一秒火了，然后我就砸的跟他一样，那个两个小马尾在下面，拿那个红色袋子缠着。发型都一样，对，然后弄那个红色体操服，就是中间画一个大红柿子，对，弄得像肚兜一样的一个红色体操服，一个福字，而且那个表情还是非常开心，回眸的时候是那种，要拿那个圈儿，我那个圈儿要是金色的涂的，是他，就是他。然后一直转那个圈，外面的英雄小哪吒，然后那个圈在手上转，转到刘的身上转，绝对能红，我觉得。天哪！我觉得我都能想象得到那个热搜后面是个豹子，而且是那个很囧的脸，赵月哪吒，来那个囧脸，那个我表情，谢谢。然后后面是个豹子，热爆了。火爆全网，我们教育，你现在改来得及啊？我现在改，我今天晚上改。现在晚上改，连夜来得及。连夜改啊！为了火爆全网来得及，我现在给你做个肚兜，肚兜还能做的，就用你这个，就用这个。把我的衣服拿那个，就像我们那些手工小作坊，为义乌三女工。哎，你看啊，哎呀，我们保定。你这个做一个肚兜绰绰有余。我们保定三女工，保定三女工晚上为了我能火，而且我们保定三女工啊，平常都不怎么做东西的，今天重出江湖，重新出现在制衣间了，就给你用这个袋子，不仅给你做个红肚兜，红裤衩也是在做，全套，让肥头给我把那个圈儿上面粘那个金条条，像那个闪光，不像那个边角料还是什么？然后灯光暗下来那个光，其他其他就是他，然后就在我衣服上面粘那个哪吒，哎，真的，哎，我还有个红色的鞋带也可以给你做红豆绳，太漂亮，我说
我说老师，评委各位评委们，这个希望能全场按灯，各家灯牌希望也都能关一关，配合一下这场演出。哎，你不仅你爆了，我们那个纺织女工也爆了，以后能接到更多的生意了也。保定餐女工。对，以后能接到更多生意了。本来以前一个货5毛钱，现在一下子能涨到5块。没有没，保定餐女工那个热搜，然后那个表情真的。什么东西？然后下面一出体操哪吒，然后是那种那种表情，大囧脸子，然后后面都是豹子，快乐吗？我看你这一下蛮快乐的，突然快乐。然后我今天一回来我都服了，你知道吗？嗯。我想着我过去练的时候，他那边让我走2次。而且我原来我练艺术，就是我连下来的时候，我从来不会有那种倒去打结这种情况。今天打那个结是我见所未见的，打了个蝴蝶结，非常复杂的一个，然后我整个人心态非常爆炸。然后我连生命里的死结来了2、3遍，然后你接也接不到，然后那个结又打了个死结。哎，教练，你要这样想，你换个角度。我整个人非常爆炸，因为我那个时候练的时候，我就说，哎，我从来都，我当时我第一开始我录那个 vlog 的时候，我在打结，我完全没有感觉的。那老师就说，他说，哎，你要打结了的话呢，他说你会自己感觉不对。我说我没有觉得不对。我觉得蛮对的，好像他就应该这样长。哦，我没有觉得哪里不对。然后他说啊，那你就学远棒。然后现在呢，你知道吗？我们老师为了，就是这几天为了防止我任何意外状况，他就教我所有结的3秒钟的打开方式。这样。如何解3秒钟解任何结？如果你是这样打的呢，你就是这头一拉3秒钟就能拉开。这样。但是这个结是我今天闻所未闻、见所未见，然后整个跟腌菜一样的东西。我真的惊呆了，然后整个人心态非常爆炸。然后那个时候我整遍，我就第一遍走台的时候，我整个人心态是正确的。我那个时候就整遍连下来还行，然后到后面心态越来越爆炸，结打得越来越死。然后那个时候他问你还要再来一遍吗？我不来了，我真的不来了，我就我怕这个结打得自己打快乐了。对啊，他说那你今天回去早点休息啊。然后最后还跟我说一句注意身体。他怕你会暴跳如雷。那别的选手呢？目前没看到别的选手，然后有看到，知道了。啊，但是你可以这样想，赵云，这个劫就相当于你生命中的劫难，虽然打上了这个劫难，但你给他解开了。Okay, 对不太能解，不太好解。但是开了呀，虽然不好解，但他开了。我就很费解，我到底哪里在打劫，我不懂。我教你个办法，嗯，你今天晚上就跟他对话，你说你想开一点吧，你想开一点吧，不要打结了，你想开了。然后我回来问我们老师，我们老师说是我的问题，说我自己太浮躁了。哦，连你浮躁这个结知道的，他现在很浮躁，我打个结给他一点颜色看看，给他一点颜色看一看。我让他这么浮躁。你这些道具为什么？他说你会就是会有这种状况发生，就是你他说我们老师跟我说，他说你很容易紧张，我的确很容易紧张。对。哎，我一紧张，我所有东西我都会慌，我所有动作我会做非常的快，我会飞快的完成。那你会慌。嗯，对，然后就是，所以就可能就在某个地方打结了吧。没事，你今天把这一辈子结都打完了，明天就不打了。他明天打累了，这结着，哎，太累了，打这么久。我明天拿个钢板，就那种钢化板给他。哎，我有个主意。嗯。你明天把它缠上胶带。那它也不飘了，这一根子竖着。你说这我的丝带谁系？他后面给吹，呼，你这是另一种项目。你用熨斗给他熨熨啊，你会用了老师的专业的战。而且我用绳的时候也是打结，然后老师也教了我绳的3种结法，然后那个绳我还跳绳，你知道吗？这样子还打到自己左一圈弯，我有一个我接着这样的话，我左右打狂打自己，噗噗噗噗噗狂抽自己耳光。我打我自己，谁都别拦着。哎，对，今天特别好笑，你知道吗？我去买这个丝带的时候，我不知道那家怎么回事，他可能是一个就是幼儿项目。那个鞋超小，你知道吗？那
这个39码大脚给气死了。他好像就只有26码。26码这么点儿吧？对啊，超小。但是在这儿，然后今天传给我们老师惊呆了。我说老师怎么办？我经常有时候做动作，我脚趾会怎么？你说飞？你穿了那个26码的鞋、啊，一个39码的大脚。我没办法。那怎么办啊？而且我给他下单的时候，我明明是38码、嗯，你知道吗？不知道为什么他发过来是这个样子。啊，那你不是灰姑娘的姐姐吗？然后我今天所以说我走台时候没鞋穿，然后我整个人非常衰在那边。那你明天有鞋吗？然后他们就跟我说你不要那么衰在那里。那你明天有鞋吗？明天有，我找他们借了。那还好。然后我说完了，我说丝带也没有，我丝带是个粉色的。我鞋也没有，裤袜没有，我说那我要不找那边参赛选手借一下，等他跳完了以后，然后我找他借一借。就人家都35码的脚。也太穷酸了，而且就今天就是我看他们就是有带老师，就是老师过去，然后一个人没有老师，然后他给我更换了。没有老师。没有老师。为什么？我一个人走台，我仿佛我自己是我自己的。你不是有老师吗？你今天不爱练，你白练不是？对啊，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他好像不跟着去，然后但走台我以为那边会有老师就是跟着走台嘛，然后过去以后他们就是几个其他参赛选手就有老师帮忙看一下或怎么样，就现场会有改动，然后但是他现场改了我上场位置，然后我就不知道该怎么过去，然后现场摄像也不知道，他说那你就随便走过去吧，然后一下子心态又开始炸了，我那个时候，那后来咋办？然后就很心酸，然后就感觉就是。我有什么东西我都自己调整，然后要么就我们成员自己看了以后觉得哪地方不合适。那天有人陪你去吗？生气。然后我又没鞋穿，一个人在那儿。生气也是去准备的。对啊，然后生气说你太白带了，你这个人太随意了。然后没有 staff 陪你去吗？有 staff， 但是 staff 就是就也不懂。然后就我刚刚在楼下的时候，有助理姐姐，有小陈姐跟小维两个人，就是陪着我在下面死练。我感觉我要。在明天再出错的话就非常对不起他，然后他们也不会，然后他们就只能看着说你大概往哪个方向扔啊或怎么样，但是就是他们就哪怕不会的话也是在下面陪了我练了3-4个小时，就一直在旁边给我一遍遍录像，很好、哎、对，就我们就是助理方面这些 staff 对我们真的超好，而且是一直带我们 N 队的 staff 对我们真的很好，然后就是哽咽了，很难受，哎呀我们圆圆我们宝宝哦，小宝宝，来给把，然后把宝宝的婴儿床拿过来摇一摇。司机就给我鼓励，你知道吗？他说，他没事，他说你现在可能就是你道具啊啥的，就是没人家那么好，他说那你不要那么随意，你就感觉你自己就是对，你就非常快乐漂亮，你一个人就非常精神的站在台上面。然后我说那行吧，要神采飞扬。明天老师陪你去吗？也不陪，那就一直都没有老师。我也没有老师。那你老师为啥不去？他干啥去了？他好像就是有课，然后我们公司也没有就是提前跟他讲，可能我也没提前跟他讲。他明天有课吗？他明天应该没课，但是我明天也没时间走台了，是我最后一遍走台，我明天上去就这个样子。天哪！行。就非常心酸，然后我过去的时候我就一个人走台，然后中间出问题啊啥的，然后节奏快慢啊也没人帮我盯着，然后就蛮心酸的。没事，来把我们赵月宝宝的婴儿床弄上来。这宝宝进111了，来跟我宝宝摇起来，妈给你唱摇篮曲，妈妈给你唱摇篮曲。然后我这双鞋还是找人家借的，找裁判借的，裁判的鞋都不放过，不交鞋，别人家鞋穿坏了，找裁判借的，找裁判最后刮了个脚趾。然后我今天还说，我说那完了，我说那明天如果我穿我自己那双鞋，可能又要上热搜，上什么热搜呢？就是赵月帆布鞋，自己给自己穿小鞋，对，就像那种小时候穿凉鞋，那个脚趾头滋溜子缩出去。赵月自己给自己穿小鞋，这个话题后面一个爆字，谁都想点进去，然后要么就是赵月露脚趾。或者说女团成员竟然做出这种羞耻的事情，裸露某部位，裸露脚趾，我就会发现我上面动作特别好，然后发现那个下面那个酒一根脚趾就刺出来，然后赵月给自己穿小鞋，哦对，哎或者说赵月39码大脚趾，然后我那个彩带也乱七八糟的，你知道吗？然后小严赵月垃圾袋，
然后又那个体操彩带到底是什么垃圾，垃圾分类啊，现在要像咸菜一样的体操彩带到底算什么垃圾，就会想点进去看到底是谁这么想自己搞自己，到底是哪个 C 仔，到底是哪个 C 仔自己搞自己而不是别人，是你自己在搞你自己，穿小鞋自己闷用咸菜，自己给自己穿小鞋，自己超越垃圾袋，那个袋是彩带的袋那个狗袋的袋，垃圾袋垃圾死了，赵月垃圾袋，狗袋的袋，赵月垃圾袋，这样绝对能上热搜，赵月跟你讲，我这个狗头军师，我这个狗头营销已经跟你赢上了。对，其实赵月能做到，每次都就做很多很多这种非常优秀的营销。对，我跟赵月说，赵月一定会火的。但是都不能播，我们如果能开公司的话，一定能火。你真的能火？当个幕后策划绝对火。对，但是呢，我这个人是比较佛，我现在就不希望这些东西，什么赵月垃圾袋，赵月自己给自己穿小鞋，我赵月自己捆绑。哎，不是赵月给自己穿小鞋，是赵月偶像女团。成员赵月竟然还用晚清习俗缠脚，为何还要沿袭以前的陋习，在这缠脚，他就是你穿这个小鞋，脚趾头都顶在外面的那个样子。哎，他是那种穿那个半脚掌嘛，那个裙，没必要呀，没必要。但是，我太真实了，太真实了。那个脚掌。本来他那个脚掌那个鞋应该在这儿，我就立在这儿就好了，他现在那个脚掌那个鞋在这儿，我就只能立这么高，三寸金莲，好累，好漂亮哦，没必要吧，好可怕，我真的觉得，所以这个就平安就好了，我真的就平安就好了，真的。我上回运动会的时候，我也是想的平安就好。我那时候想着，别说，因为那个时候我想的是我最困难的，是那个游泳，然后但是游泳我撑过来了。然后我当时想着，哎，跑步这不算啥，就过去随便晃两圈就行了。然后晃两圈马上就觅食器，然后朵子就带我去旅游了，然后一切非常安好。我跑步，然后人又多，然后也没有人会看到你。跑完了以后，你就混在人群里面，就摸鱼就好了。结果。呸，结果真的上热搜，还不如不上。不，没不需要。这个热搜没必要上。必要真的没有必要。说这个赵月。我就希望明天就是能安好，就是无事发生。活着回来，我们还有家业要你继承，九代单传。就是我希望明天最火的热搜是谁谁谁很漂亮，谁谁谁帅爆了，谁谁帅爆，侧颜完爆，谁谁谁侧颜仙女之类的，就都是这些，我觉得就可以了。赵月，你真的吐谁谁帅爆了。亮极了，谁谁亮极了，谁帅爆了，爆了，美爆了。就是、不要有那种奇怪的，就比如说赵月自己给自己穿小鞋，穿垃圾袋。那我们就期待一下赵月上个漂亮热搜，赵月帅爆了。还在直播啊？直完了，结束了。真的要去吃烧烤了，不然这个纳豆都给吃光了。哦，好，直播结束了，太晚了啊，我要回去吃烧烤了，不然太晚了，拜拜。是什么东西啊？谢谢大家，晚安。他咋又在直播？哎呀呀呀呀呀，没关呢。哎呦我天，卡机了，等一下。卡机了，让我摸一下，你咋拎的？哎，赵月，你给我点一下，我手是不是有汗呢？